买了医药卡，那些普通生病是不是没有的报销？就是你买医药卡，现在马来西亚的医药卡，个人买的医药卡是没有 outpatient 的，就是讲没有普通生病啊、伤风卡啊。伤风卡那种是不能够赔的啊，现在医药卡都是要in hospitalization，除了一个就是意外。如果今天你意外撞爆脚趾去缝2针，这个没有问题，可以马上赔的，你可以 outpatient 赔，但是也要在24小时里面做啊。如果今天你撞到脚，你等了3天，它肿到不能再肿了，你才去看医生，然后你跟你这医生讲，我3天前撞到，现在才来做啊，他也是赔不到的啊，要within24小时去看医生 ，OK？ 这个如果是讲他 relate to 他进医院的话，过后他的 bill 是可以 claim 回来的嘛？OK， 假设说 OK， 比如我们讲痔疮，你可能你不懂是痔疮，你去看了普通的 clinic， 那医生他 check， 他也是不是很 confirm 你这是痔疮，你看了好几个 clinic， 然后终于有一个医生跟你讲，哦，你这个 confirm 是痔疮，我就 refer 你进医院做手术。你进了医院，然后你用你的自己的医药卡进去 ，GL approve 了过后，你的我们的公司是60天前的那些clinic 有令到你进医院的，是可以 claim 回来的。比如说蚊症，有些人是普通生病发高烧，他不懂他自己是蚊症，他看了好几个 clinic 过后他知道哦，原来是真的是中了 dengue 进医院。之前的那些 receipt， 就你进院之前那种 clinic 的 receipt 都是可以 claim 回来的。